新高站，欢迎收看今日8月30日本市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柯兴竹。新闻开始，咱赶紧来关心风台。风台苏拉伫今日和明仔是上瓦近咱台湾的时阵，目前风台的暴风圈已经进入巴士海峡。昨昏气象局嘛已经发布陆上风台警报，今日各地头拢爱有风大水雨。同齐来听气象局伫拄则8点40上新的说明。强烈台风苏拉目前早上的位置在鹅銮岸比的南方大约200公里的海面上哦，后来将以每小时13公里的速度向西北西转西北的方向移动。我们跟前一报相比，原本海面警戒的位置，除了在东南部海面、巴士海峡、东沙岛海面跟台湾海峡南部之外，在这一报新增了台湾海峡北部。我们要提醒在这附近的航行作业船只要严加戒备。这个台风它的暴风半径大概在180公里左右，中心风速还是维持每秒51公尺。我们要提醒它逐渐在西北移动的过程当中，未来在今天中午前后，它的暴风半径可能正逐渐接近我们台湾屏东跟恒川半岛这些地方，它的风跟雨相对会是比较明显，大家一定要特别注意。我们来看一下今天整体的降雨情况，受到台风外围环流的影响，因此降雨比较明显的地方主要集中在东半部地区，也可以看到在屏东县大概来到46.5毫米左右的累积雨量。我们预估今天整体的降雨情形，包含在整个东半部地区，尤其在花东地区或者是在南部的山区，可能会有局部豪雨出现的情形，请大家特别注意。倒是明天在白天的时候，中南部地区的天气比较不稳定，下雨的情况会比今天来得更明显一点。台风持续在向西移，在明天晚上之后，整体的降雨趋势，我们可以看到下雨的情况稍微比较缓和下来，下雨比较多的地方还是在南台湾的台东跟屏东地区恒春半岛，而倒是在北台湾地区的下雨还是持续的，主要就是随着台风逐渐向西移以后，其实台湾处在一个低压带的环境，到时候北台湾有一些比较偏北风的环境，带来比较多的水汽，所以北台湾的下雨的情况可能在明天晚上之后还是比较持续，请大家特别注意这样的情形。头拄听到的是气象局上新的说明，继续关心苏拉风台伫昨暗已经增强做强烈风台。气象局嘛有针对屏东恒春发布陆上风台警报。按算伫今仔日中昼左右，暴风圈就会吸到咱的陆地。因为今仔日是中原是年度满流的日子，近临以南的沿海地势较低所在，拢爱设置海水倒击。第9号风台苏拉搁再增强真济强烈风台，即马以1点钟13公里的速度向西北西方向刷震动。风台的暴风圈慢慢进入巴士海峡近海，苏拉风台慢慢瓦近，台东南势大雨是落嚟停咧，来回南势甲离岛的对外交通全部暂停，都是旅游旺季的南势，因为风台来乱，旅宿业者的生意变真歹。预报说有台风的时候，我们就要特别提早的可能去进货，但又无法预期说那进货来之后，里面的客人会不会恢复那么跟平日一样那么多，所以有时候食材的一个预备也是蛮麻烦的。气象局针对屏东一个恒春半岛发陆上警报。伫台湾海峡南部、台湾东南部海面、巴士海峡，一个东沙岛海面航行加作业的船只要严加戒备，因为今仔日中元节是年度的大满流，近临以南沿海地势较低所在，爱注意海水倒灌的淹水。估计伫办事下昼2点几了后，暴风圈才有可能脱离南部的陆地。苏拉加海葵2粒风台是不是产生相台效应，也怪看。它的相对的一个位置来看的话，对台湾也不会造成说可能会使得苏拉台风滞留在台湾上空3-4天，或者是说苏拉台风又来一个回马枪。气象局讲，因为即卖环境条件正适合，所以苏拉风台伫短期内可能也是保持这强烈风台。记者综合报道。强烈风台苏拉会扫过咱的屏东，昨下晡，屏东是因为西北雨落伤大，有一寡车路拢已经淹去啊，甚至佫淹去人兜，也佫有店头内底。民众即马就烦恼讲，风台若来是因是要安怎？也若用事业嘛是烦恼讲，风台若来会失电，到时抽水的莫大放喷海气，可能佫会损失惨重。屏东市区大雨变变重，部分路段水排袂离，陆续出现淹水的状况。机车唔敢过，连店内嘛做大水，厝内有洪水闸的民众，赶紧甲斗好势。就是已经有淹过了，所以才会做防水闸门。有没有淹这样的？对流云系发电紧强，屏东第2到5号落大雨，
另外，苏拉风台来势凶狂，屏东邦寮嘉南地区的民众烦恼风台会再度引起淹水，希望公所赶紧来清理沟仔，通好排水。养殖业者嘛，赶紧检查发电机甲抽水机是不是会当正常运作。雨水太多的话，会造成水的质量的改变，所以我们必须对水要放水，还有进水，这个很重要。用防水布甲过滤用的照阳刷盖好。高雄林这间下运水池的闸河边，顶个月才有杜苏类风台吹走，即马风台搁要来，业者紧找人来定做。顶回规场拢拆的啊，这回是算讲看部分起来尔，要用的看起来尔啦，无你来搁拆的啊。发电机传好势，上惊风雨中来失电，必须海水抽水碰布这设备袂点动。不过伫部分看现年的海水管线，业者干会当顾在天。希望袂互风影甲大水槽弄歹。渔运的勇士和甲渔贩啊，嘛惊规个去了，出动吊车来钓鲈鱼。风台要来啊，这有鱼啊，可用用啊。多数咧风台时，台南因为伤晚宣布停班课，受到大攻击。这个苏拉风台市长黄伟德讲，台南30日才有明显的风雨，若有到停班课的标准，会量早伫30暗宣布。记者综合报道。同齐关心天气，受风台外围环流的影响，气象局今仔日是有针对屏东、花莲、台东发布大雨特报。若是红头树力道较快的所在，今仔日嘛会透8级至9级的强阵风。咱同齐来看分图。风台瓦近东部、南部的山区影响上界大，今仔日会透强风落大雨。为着避免灾情，今仔日高雄的桃园区，也有屏东的西野乡、茶城、房山、也各具恒春、湾州、牡丹这6个乡镇，今仔日拢是停班停课。也若北部、中部今仔日是乌阴天，而且有可能是落局部低接雨。沿海也有外岛，拢爱细致的加大雨。民众今仔日唔通挖进海边啊！温度的方面，受风台外围环流的影响，今仔日中昼左右，高雄高温有机会降悬到36度。气象局已经针对苏拉风台发布海上甲陆上的风台警报，嘉义县饲蚵仔渔民是烦恼会造成损失，已经拢赶紧出海，甲蚵仔病拢拖转来，嘛赶紧的抢收，希望降低损失。蚵龙船驶咧，就赶要出海，边仔阁有蚵龙拄转来，再收转来的蚵仔。嘉义县当朝的蚵龙，趁风台也未有影响的时，赶紧去抢收蚵仔。啊，即摆阵一寡小寡嘛，是啊收起来，今仔收起来就风台搁搞，收起来通迄落落本啊。顶一摆就烧了呀，顶摆烧了啊。系啦。啊，即摆安尼算加减啊收，减少损失。系啦。除了抢收蚵仔，一寡饲蚵仔的黑边仔嘛拢拖倒来港口附近。蚵龙讲，顶一个风台杜苏芮害真侪边仔害去，即摆拄好是海场，所以爱赶紧拖倒来。像咱加减一寡边仔，看要留诶，再来去，我就攞少。嘉义县沿海养殖蚵仔的浮边仔大约有1万平左右，顶届风台造成的损害也未复原，即摆阁有风台要来，蚵龙只会当尽量做准备，希望减少损失。记者林慧婷，嘉义报道。其他消息，咱来关心台北市长蒋万安带团去上海去参加双城论坛。伊伫今仔日会伫论坛顶悬致辞，针对伊两番论述，敢会讲到九二共识，这是引起各界关心。若伊早暗是去上海出名的夜市景点，受当地人热情的欢迎。向来西过民众的手，索落去比出一个大爱心。台北市长蒋万安带团到上海参加双城论坛，2个人去永丰周边的夜市啊，受到民众热烈的欢迎。前面走，前面还有一些。除了甲上海市长讲经最近欣赏繁华夜景，双方伫暗宴时阵也互相送礼物。两岸的同胞呢，同宗同源，血浓于水，和平发展、交流合作。实际上是两岸同胞的共同心声。要谈两岸的互动，谈双城论坛，无非都是基于可以对话的历史条件以及文化脉络。3天2夜的行程摆甲满满。蒋万安伫闭门会时阵，特别向蒋经表达希望争取小鸟型马年来台湾，并且讲到农产品销代表和台湾的果农放心种，上海的市民安心食。蒋万安人伫上海，强军也是继续了台。在大环境越困难的时候，在两岸关系越紧张的时候，越需要交流、沟通以及对话。
今仔日要举行的双城论坛正受注意，蒋万安将会参加主论坛，并且签署减碳、会电甲运动等3个领域的合作备忘录。了后会安排参访上海图书馆等行程。台北市会民进党团是发声明讲，自中央军演攻击强干侵扰、禁台湾的宣言、分化咱国中美洲议会设备等作为，蒋万安身为首都的市长，应该向中央表达抗议。记者综合报道。中国各派出无人机来扰乱台湾，是飞过海峡的中线。昨昏国防部有公布，有一台中国无人机对西北空域入来了后，正向射咱台湾一列。咱的国军有专程监控。另外，伫昨昏嘛有24架军机来扰乱台湾，其中12架有超过海峡中线。国防部即马是呼吁中国爱随停止这款破坏区域安全的行为。最近中国军方真渐扰乱台湾。国防部29公布，侦查到24架次国涉中国军机的活动，其中有12架下过中线，还有5架中国军舰配合执行战备巡逻。国军运用任务机舰、海底飞弹来应用。国防部嘛批评中国军方恶化区域安全。共军在区域间持续的军事骚扰，可能导致紧张情势急剧升高，呼吁北京当局负起责任，即刻停止这类破坏区域安定的单边行为。另外，国防部嘛侦查到一架 BZK-005大型无人机，为西北空域入来了后，顺势警示台湾一列，做情报收集。台湾东北部，这重点是这个地方在宜兰也有一些防空飞弹的设施，现在要开始进驻到宜兰去。中共已经知道成熟的运用，而且会越来越多的价值。专家分析，中国军方除了想要用无人机收集东北部的证据，嘛想要透过这点来消磨国军的战力。因为最近这几年，中国军方大规模扩展军力，美国国防部按算未来2年内要部署上千架的无人机来对抗中国军队数量的优势。美国的这个不对称战略之一，可以用来平衡中共快速增加了各种载台的数量，达到以更低的成本来制衡中共的效益。其实国军也是往这个方向去进行准备。今嘛，各国联合对抗中国，加拿大海军3架军舰去到日本刑事河港，准备参加这个联合军演，要强化印太区域的安全。In this region, signaling that Canada is here. 加拿大军舰会伫刑事河港停留到9月7日。日本共同社指出，加拿大军舰离开了后，部分会参加通过台湾海峡等等的行动，来落实甲美国的安全承诺。记者综合报道。政治的消息来关心，鸿海创办人郭台铭已经对外正式宣布，伊要选总统。伊嘛呼吁讲在野爱整合。有风声讲，伊要甲侯友宜啉咖啡，也毋过侯友宜这边是表示，并无接到消息。郭台铭的竞选办公室讲，因会拍拼骨力去联络，这2天就会有结果。另外，郭台铭若是要参选，伊就爱有人联署。民进党即马已经要求地方和民意代表唔好插手。我来当总统，我来做。所以我特别提出来，很简单，80岁以上的长者免巴士量表。参观日照中心，侯友宜提出长照政策，当选就放另外一看候的申请，废除80岁以上巴士量表，希望用政策来救选情。即嘛因为鸿海创办人郭台铭独立参选，发出邀请侯友宜甲郭文哲啉咖啡，嘛传出3集郭台铭甲侯友宜特要见面，在野哪像有可能整合？从来头到尾都没有接到这个消息哈，这个消息不知从何而来。是因为两边的时间有一点点瞧不太拢哦，所以原定周3的那个会稍微延期哦，但是我们会保证在近期几天会再找适当的时间，不会太久，一定这几天郭侯2个人就会碰面来公开来谈。郭台铭办公室表示，咖啡会会延期，当咧积极联络当中。29暗，民众党主席郭文哲受到邀请出席台北市汽车工会普渡餐会，郭台铭嘛甲参加的时间提较早，2个人有机会拄会到。不过，敢会做伙啉咖啡，民众党讲无遐紧。先去谈理念价值跟国政论述，先去看有没有办法达到一个共识，然后后续才是真的候选人本身，大家再去做一个会谈，所以基本上应该不会这么快。在野要拼整合，民进党总统参选人赖清德是维持伊的步调，继续选战的行程。29落南去屏东，替潘明安核心幕僚杨富贵有声势，要甲国会小处守护条。挑战大，咱一定要成功，表现咱屏东人的气口，互屏南这些徐富贵顺利高票当选，好不好？好。针对郭台铭后续包括人事等等选务的议题。
民进党讲未介入，嘛未做评论。民进党秘书长柯立明是请组织部通知中央甲地方的民代一定要注意。记者综合报道。家乡亲同齐关心今仔日报纸的重点，咱先来看自由时报。WHO 的计划单位也有联合国的工会组织共同宣布，要和咱台湾的高端公司合作，要摕高端新冠预防车的技术授权去做预防车，这是全世界的头一例。继续关心中国时报，为着要洗清咱台湾是过路人地价的歹名，内政部营建署即马拍算要修法，要规划讲在交叉路口25公尺内种的树啊，上悬袂使超过50公分。安尼是要来确保驾驶人甲过路人袂因为树啊去砸着头前，就发生意外。若是照这个规定来看，一寡伫大路的林荫大道。树啊是搁悬搁大，亲像伫台北市的仁爱路、敦化南路、敦化北路，这树啊可能都袂使伫遐，安尼景观就会出现大改变。来关心联合报，中小学今仔日开学啊，有过有几个县市，即马老师也是找袂齐，敢若会当靠原本的老师加课、加领加班费，也是找退休的老师回来代课、回来教。来关心今年2月份的是台中的丰原高中有标出规定，老师霸凌学生，造成一个学生囡仔行地路。学校的第一份调查报告即马出来啊，是认定讲这老师无霸凌，只是管教甲伤过头。家属和人本基金会无法度接受，教育局即马表示原因会介入调查。台中丰原一个公立高中学生，今年2月那像是去互7个老师霸凌了后自杀身亡。涉案的校务主任去用听评，学校的调查报告也要去互教育局退倒转来，重新启动调查的结果，伫开学进程出来，要是认定是管教失当，霸凌案无成立。要件就是必须他是故意的、长期的，那这个是霸凌的调查小组去认定，目前就是霸凌不成案。学生因老爸对这个结果是完全无法度接受，批评调查小组竟然以全学校的问卷来决定感受霸凌的情形，还佫特别排除因囝的班级，这种调查完全是走进去。那问卷是他问全学校的意见，那不是当事者，他们怎么会知道我小朋友受到的委屈？调查委员也是他们挑的，我们都不能插手，我们都不能有异议。人本教育基金会批评讲，这个案件内底，老师集体霸凌学生有甲年半的时间。4月份学校要召开校事会议，认定校务主任、主任教官甲2个校创人员不当管教的情形真严重。不过，即马霸凌的调查报告，算是把这个事件拆开来看，落尾结论是轻度至中度管教失当，前后矛盾是离经各含糊。霸凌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目的，就是要把所有的事件脉络理清楚。这份调查报告是把每一个事件都切割的结果，每一个事件都是很轻。这份调查报告是在推翻之前的校事会议的调查结果嘛？那我也想要试问高中跟教育局这2份调查报告，你们认定哪一份？教育局完全无法认同。根据学校调查报告，不但管教的情节重大，只有记过处分，无法受社会公平，将全案逕提专审会审议。专审会依法取代学校教评会功能，就本案行为人是否设有教师法停聘、解聘、不续聘的情形，进一步严审严办。台中市教育局表示，无法度接受调查的结果，所以会要求学校出面对外来说明，而且伫9月7日召开教师专业审查委员会，严格审查行为人不当管教感受停评、改评、甲无续评的必要。若这个霸凌案的部分，死者因老爸甲人本会对学校提出申诉。记者综合报道。国际新闻来关心，有一个飓风伊达利亚目前行向非洲甲墨西哥湾的方向，要登陆啊！因为这风太真大，当地政府已经要求受影响的所在，这些民众要赶紧撤离。佛罗里达州西华旅游区纳布勒斯附近的马可岛，即马风雨正大。美国国家飓风中心讲，墨西哥湾温暖的海水可能会让意大利亚伫登陆进程就变做正危险的三级飓风，并且会伫沿海地区跟3到5公尺悬的大型。We're worried about the surge, the ocean surge. 当局针对部分地区下令撤离，离到出城方向的高速公路拢大塞车。
避难中心甲旅馆拢已经准备好要互民众避难，出动受刑人搬沙包，提供予需要的民众。超过3万位养护维修工拢已经传好势，有灾情就赶紧抢修。5500位国民兵也已经待命。Storm surge could reach 8 to 12 feet in some areas, and so that would be a life-threatening storm surge. You run from the water and you hide from the wind. 国家国防中心预测，伊达利亚的中心可能会探过佛罗里达州海岸线大湾地区附近，也就是这个州北部较为较长地带，甲半岛海湾交汇所在。即马佛罗里达州至少有超过20个郡发特例令，包括坦帕市部分地区要到50个郡进入紧急状态。公司新闻吴文玲报道。北韩领导人金正恩伫海军坐进前，带伊的查某囝金珠爱去视察海军司令部。伊是批评美国甲朝鲜半岛即马变做不稳定的所在，所以伊嘛要求北韩的军方爱加强海军，爱做好战争的准备。27北韩海军坐进前，金正恩带因大汉查某囝金珠爱视察平壤附近的海军司令部。这是隔3个多月，媒体搁一届翕到因爸仔囝做伙出现。金正恩伫演说当中，带来批评美国、韩国、日本3个国家的领袖是罗毛头目，嘛批评三边峰会达成联合军演的协定。伊讲美国等等的敌对势力，互朝鲜半岛的海峡成做世界上上界无稳定、有核战危机的高危险区。金正恩要求北韩的海军都要做好战争的准备。提出主体海军作战战术方针，确保在任何向发生武力冲突的时阵，会当掌握主动权，甲敌人拍互倒。强调北韩海军会成做国家核组力的一部分。最近朝鲜半岛紧张的局势加悬，北韩顶礼拜起发射军事侦察卫星2届，虽然第2届宣告失败，不过第3届会伫10月份进行。美国、日本、韩国、日本伫联合国信息安全开放式工作组的会议当中，搁一届谴责北韩即届举动。当地进行当中的韩国、美国例行联合军演，以及自由护盾，是伫江原道商用军进行联合两车为海沙堡定着的训练。This training improves our interoperability and prepares us to succeed in combat should our adversaries attempt to challenge the status quo. 这项训练由南韩陆军特战司令部甲驻韩国美军特种作战司令部的特种兵合作进行。今年演习的规模是6年来上界大的。是想要加强对北韩核武甲导弹威胁的反应能力。公司新闻是会长朋友。继续关心西班牙卡球协会主席卢比亚雷斯伫因女子卡球摕到世界冠军赢球了后，有眼尖一个女球员，互人质疑讲伊共性骚扰。伊嘛已经公开回息了啊，不过即马民众爱伊落台，这个争议甲当还未收煞。卢比亚雷斯的妈妈对外表示，讲伊的后生是互冤枉的，而且受到迫害。伊即马甲家己锁伫教堂内，绝食抗议。西班牙女子卡球队20摕到世界卡球赛冠军，全国大欢喜。想要到西班牙卡球协会主席罗比亚雷斯刷卡球星艾利莫索金喙庆祝，虽引起舆论批评滚价。面对排山倒海的抗议压力，西班牙卡球协会公布画面，讲迄阵是球员家己承担主席，该扭过去。不过艾利莫索讲，喙堵喙金喙，并无经过伊的同意。伊感觉家己敢若是一个受到攻击的受害者。虽然是安尼，罗比亚雷斯依然坚持唔落台。国际卡球总会伫顶礼拜甲伊停职。西班牙检方即礼拜嘛展开初步调查，希望艾利莫索伫15天内会当对伊主动提起告诉。更较深刻的是，罗比亚雷斯的老母认为后生互冤枉，拜伊甲家己锁伫南部小店一间教堂，开始来绝食抗议。Yo estoy de su madre cuando esta mañana me enteré, a mí se me saltaron las lágrimas porque a una madre que ve sufrir a su hijo. Entonces, cuando me han mandado el comunicado digo, voy, por lo menos. A lo mejor contenido, pero creo que en un momento de euforia, de celebración, pues a lo mejor hacemos cosas que en frío no lo haríamos, ¿no? Pero no creo que haya sido nada tan grave como para que esta persona esté con esta cacería que se le está dando. 不过，真侪西班牙民众并无安尼想，马德里出现大规模的抗议，要求罗比亚雷斯马上来辞职。Bueno, un asco horrible. O sea, lo primero, antes de que se viera como de cerca lo del pico que le dio sin consentimiento y tal,
esos abrazos, esos magreos fuera de lugar, con toda la gente internacional ahí en el Mundial de Fútbol, cogiéndolas, sobándolas a las jugadoras de esa manera. Yo antes de que saliera nada lo dije, digo, pero ¿qué es eso? Un asco, como que es fuera de tono, que abuso de poder, porque era el presidente, que todo. 第二副首相迪加斯甲未少政治人物嘛拢出席抗议活动，声援防强震的救援。迪加斯也特别点名迄寡支持罗比亚瑞斯的教练，拢无适任因目前的职务。性骚扰的风波是愈加愈严重。公视新闻张如平编译。今日国际上还有啥物大代志？甲乡亲咱同齐来看世界。根据外国媒体报道，俄罗斯总统普京已经同意10月份的时，伊要去中国访问，要去参加"一带一路"的论坛。克里姆林宫针对这项报道表示，已经双方有在接触行程。主讲普京有出国，伊的这就是国际刑事法院对伊发出逮捕令了后，伊头盖出国。来关心英国国家航空服务系统，伫8月28日受到航空管制乱糟糟，造成超过1500个航班取消。英国政府已经正在调查，初步排除是海客，有可能是一间法国航空出差错。英国即马表示，等调查报告出来了后，会厘清相关的责任。继续关心中国自然资源部公布因新版的地图，有甲台湾、南海诸岛，也有印中边界有争议的这些所在，全部拢划入去，拢讲算是中国的。印度外交部有向中国提出强烈的抗议，嘛批评中国讲一张地图尔是无法度改变真正的事实。伫台中林新病院就透露，一个姓林的小姐偷翕700多个病人的个人资料，而且把这些资料泄露予伊做诈骗的男朋友。伊男朋友则佫违法去申请动植馆，1个月就摕到48张，则佫把这些动植馆摕去咧网络顶贩卖。因两个人昨昏嘛妨依照违反个人资料法起诉。几啊名警力出动，正伫早期几点逮捕基帮嫌犯。顺线掠，佫较发现案外案，过来出现第一件诈骗集团交给病院工作人员偷摕病人的个资。行伫队伍上后壁27岁姓林女子伫台中的林新病院担任病房客服工作，涉嫌查看病人个资，用手机翕。泄露互做诈骗的姓寇查甫朋友申请动资管，利用其女友任职于医疗院所职务之便，窃取了90至96年次的病患个人病历资料。27岁姓寇查甫人原本申请文化币，因为需要相证件认证，无顺利得手，就将原后金转向动资管，靠女朋友提供有病人的个资约700笔。短短1个月，冒名申请48笔，拢成功。伫网络转卖变现金，不法获利超过1万。这对男女情侣离告方以个资法定罪嫌起诉，检方更加建请判当刑。他是没有那个权限，他可能用助理站工作的机会去还拍的。他已经离职，我们只是根据警方当时到医院来一些调查的，我们有过去检讨。病院讲，案发了后已经全面清查，无发现佫有个资外泄，已经召开会议检讨。要毋过封口案的手机来，一条佫一条的认证简讯，全拢用同一支门号申请处理。体育署毋若是事情无发觉，简单申请就会当通过。相关系统敢是出现空棚。那会开放，是因为也是便利民众的一个想法，因为可能因为我们是16到22岁民众嘛，可能有些没有手机嘛，还会在跟卫福部那边健保署那边去申请那个就是所谓健保卡。目前动资管使用期限到今年底，防盗用民众只要向警局报案了后，拢会个揭发，关心不当取得的动资管也会防冻结。要毋过专案自头到尾，警方拢无接到一件报案。记者综合报道。经济部有对外有告讲，政府要修正中古车买卖定型化契约，未来有可能就会规定讲，中古车商交车了后，总讲这架车有问题、有状况，车商同款爱负责。要毋过这是引起车商不满，认为拢已经交车有问题，佮爱负责不合理，而且嘛认为买卖纠纷一定会变济。路边排几排中古车，等等人来买。经济部这个月24已告修正中古车买卖定型化的契约，内容增订袂当记载排除或者是限制交车的时阵，无法度发现的问题担保的责任。也就是买卖完成了后，车若是有问题，可能要是爱由中古车的车商来负责。
我们跟客人买的时候也是以现况，我们只能保证这车有没有事故，有没有泡水，然后引擎变速箱有没有正常，但是它能撑多久我们不知道，因为它毕竟是机械的东西。像这些中古车有的时候都5年到10年了。这个车子的性能有没有出过事情的？按这个车商有没有这个负责任？他维修好，不要把这个烂摊子丢给消费者。经济部商业署回应讲，这个月24日第60天会定顺甲收集各界的意见，嘛会召开相关机关甲专家学者的草案检商会议来讨论。也若针对各类型定型化契约条款的审查，行政院消保处嘛有一套标准。只要是任何的定型化契约条款，都一定要符合，不能够将这个风险借由条款的方式转嫁给消费者承担，或者是呢借由条款的方式让我们的消费者负担更不利益的情形。有中古车的车商认为讲，安尼可能会冲击到成本。低俗车商的市场大兴的是无解到，世间的恐惊都爱关门的情形。消保处副处长陈成宏说明讲，任何消费型定型化契约的条款，拢爱符合双方平等互惠的原则。内容内底较有争议的问题担保相关的责任，民法甲消保法拢有明确规定。希望经济部会当好好甲外界协调甲说明。记者综合报道。新北市有爸母甲囡仔，互囡仔坐伫4角形的拖车顶悬，这只拖车经过地下车道，规台车在出落去车道，弄着壁才停落来。外面看落是真惊人。儿童福利团体即马就呼吁讲，这款车是摕来抵物件的，毋是囡仔的塞车啊！无安全的法规，嘛无打动的功能，家长千万毋通安尼做。新北市这对爸母27中昼返厝的时阵，甲车停伫地下车道口，老爸直直将物件放入去收后购物车内底，佫煞来伊直接甲购物车的挂牵咧，老母就甲囡仔抱起来，互伊坐伫购物车车顶。边仔查某囡仔嘛缀咧坐起。当老母放手的时阵，购物车煞顺车道斜坡，含人挂车快速出落去，弄着壁道才动点。两个囡仔嘛摔甲真严重。一个是本来就正式要给孩子使用东西，要透过有商品检验；一个是没办法让孩子使用东西，千万不要拿来载负孩子或是运小孩。我觉得这都不太妥适。意外发生迄阵，老母伫追了购物车，想要互车动落来，毋过意外也是发生。画面伫网络公开了后，引起讨论。负责推动儿童安全的基金会讲，近年来除了这种收后购物车，互父母定定摕来互囡仔坐以外，连卖场的塞车嘛定定当作囡仔车，囡仔摔来意外定定发生。呼吁家长为了确保安全，一定要互囡仔使用有商标认证的囡仔车，也是合法的安全座椅。其实近年来，除了这种收后购物车，互当作囡仔车使用，亲像路营的塞车，嘛因为会当载真重。定定有囡仔在坐，业者讲这款塞车会令它无车动的功能，建议唔通有囡仔坐。它没有刹车，然后它载重的话大概是80公斤，所以如果遇到斜坡的话要小心，不然可能就是会滑落这样。露营用品店员工讲，这种初阶版的露营塞车，因无法度锁链啊，若是拄着硬斜坡，会发生出落去状况。因那囡仔车是有安全带甲锁链啊功能，安全性较悬。呼吁家长正确使用塞车，才袂造成意外。记者综合报道。新竹县长杨文科本地按算要伫湖口的新丰市生命纪念园区，也毋过引起当地人反对，而且佫组自救会已经出来抗议几若届。县长杨文科伫昨昏是正式对外宣布，这个计划要冻点，讲会重新检讨。也毋过自救会是认为讲，因认为县府爱甲土地使用权废止，安尼当地人才会当安心。新竹县长杨文科全力推动的新竹县立生命纪念园区，引起在地民众大的反弹。分别成立湖口反县立生命园区自救会，甲新竹县反生命纪念园区自救会两大团体几若届真情抗议，佫一说袂含警方爆发车杀，争议烧炭。杨文科29宣布要停止园区计划，另外做拍算。湖口乡长吴淑君叫县府莫阁舞啊。终止本计划的委托，同时我们从长计议。我想，民众所提的这个就近至上这些观念，让大家乡亲不要跑得太远。我想这个是一个很好的一个看法。我们后续会继续民政处继续来收集相关的资料。我觉得关键就是湖口乡公所撤回那4笔土地，所以让县长不得不终止。但是也感谢县长听到地方上反弹的声音。民政处讲，原来公立6区设施品质歹，量无够，
环保总局甲立骨设施爱增加，乌口反管理4苗园区自救会肯定黄文科的决定，嘛提醒政府爱考量地方的量能甲需求。针对园区是国有财产署的用地，新德县反4苗园区自救会讲，只有废除殡葬用途，才会当让民众安心。因为当初县政府是跟他申请，就是说要殡葬开发嘛，名目是殡葬，所以那个土地的拨用，它的没有被废止掉的话，我们还是有疑虑在啊。本来客家人有一个习俗，就是我们几乎都有祖塔，灵骨塔的部分本来它的使用率就非常非常低，每个乡镇或1、2个乡镇它怎么因地制宜去符合它这个乡镇。自救会讲，希望县府徛伫就近地爽的原则制定政策。民政署过来会清点13乡镇市公所殡葬设施的现况，同时检视县内短期、中期、长期殡葬设施的供应能量甲需求的差异，制定符合民众期待的殡葬政策。记者综合报道。继续关心本土天狗日的疫情，即马继续咧传。台南昨昏个新增加161例，甲打台南已经有2744个确定病例。台南市政府本地是对外公告讲，不管是公家还是民营的市场，9月初1开始固定拜一休困，爱休困，因为要做大消毒。也毋过，未少点头去抗议，而且嘛向民意代表陈情，所以市府即马经过讨论，决定讲无要强制休市。市场内人口逐逐，有民众来款普多的物件，有的来买一寡菜色，行风台来。近来天9月4月看，台南已经连续6天确诊案例拢破100人，到今搁还未落来。为了防疫，台南市场处原本宣布8疫情上严重区的70个公民营市场，礼拜要铺药啊，加强消毒，拜一要固定休市，主要是要增加药啊停留时间。不过消息一出来，引起地方讨论，摊贩意见嘛无共款。也没有补助啊，政府也没有补助我们啊，所以说我是希望政府不要强制。我拢会特别要甲伊清楚，互伊完全无人客嘛较敢来咱的菜市啊。生意本来拿来拉歹，所以阮的迄个礼拜1的时间，对阮遮来讲较无足大影响。也有摊贩认为，若固定拜休市，经济加减会受影响，因为摊贩反弹甲定情，市府调整政策，目前已经无强制拜休市啊。市场处表示，传统市场是民众定来买物件的所在，因都要配合公所大规模消毒，把成立稽查小组，无定时做巡查。目前是采取配合区公所大区块喷销，才能有效杀死病媒蚊。那如果市场有修饰的必要，再个别办理。面对天9月，市府唔敢大意，佮加上惊风台来带来雨水，市府呼吁民众爱提高警觉，加强摒扫，然后积水就爱倒现杀，才袂互摊白网、摊白刷。记者新闻台南采访报道。地方风上头来看，今仔日是中元。早暗桃园的大庙景福宫主办中元文化节，伫早暗进行放水灯的仪式，伫南坎溪畔放水灯祈福。中元节放水灯是我们民间非常重要的一个习俗，一方面就是祈福，二方面就是希望一些过去不幸往生的亡魂能够因此得到这个慰藉。中元普渡希望他们可以在这个阳世间呢有一个比较是一个愉快的一个过程。那也希望就是在大家的一个祈福之下，那之后我们桃园区的境内可以平安的这样的祈福仪式。祭景的队伍先伫景福宫头前祈福，向神灵拜拜行礼，替市民祈福。水电火车升祭景，这是桃园的景福宫伫中原逐年的重头戏。除了桃园高大壮亲的水电火车，市府伫今年嘛特别有一台26公尺悬、360吨的水电白车参与祈福祭景。放水灯的仪式是伫步海边举办，甲水面点甲光影影，祈求地方的平安。新店的城隍庙当年伫中元节前2日，马龙的照例派出城隍爷大公主来出巡，互沿道的孤魂野鬼有机会会当成冤。上百的民众也火把行伫市区，画面嘛真壮观。是晋风为灵公多上公爷，奉旨进宫。向城隍爷报告煞，除了犯下2位将军以及城隍爷大公主，沿路民众大家手举火把，出发，互孤魂野鬼成冤。
因为7月半城隍爷会出巡，因是提早出来替城隍爷清早路线。大公子出来替城隍爷呢，在7月15之前呢，走7月15我们奉子真宫绕境的同样的路线呢，先出来巡一下，来看看这个放出来的就放假的好兄弟，看大家有没有吃好，有没有大家好不好？新竹城隍庙逐年除了旧历7月13夜巡以外，另外还有一项传统文化家家活动。民众身躯顶挂的是代表罪过的纸锁，相信祈求城隍爷的赦免。学者指出，民众用家家方式，除了有替忏悔的意思，还有提起家己唔通搁再犯的意思。夯家解厄的这种习俗，其实它就是借由这种一种苦行或一种虔诚的这种承认忏悔这样的一个方式，来涤化你的一些洗清你的这个罪恶。那当然，这个只是一个心理上了，或者说可以提醒你自己该怎么样导正，然后让你自己的身心灵更能够纯化。至少在做错这个求这个身体保健或者求厄运的这个去除方面，透过神明或者是神灵的力量，能够帮你解除这些罪愆。旧历7月，中原普渡除了拜好兄弟，在民间信仰内底嘛袂少风俗甲禁忌。学者表示，不管什么形式，拢是爱大家感恩、忏悔、讲好话、做好代，因为有好心、好运就会家己来。记者杜君和新竹报道。传统的板道除了规道澎湃菜色之外，上界城人北的应该也阁有底菜这碗盘。山珍海味嘛要有盘来配，安尼物件才会更较好食款。最近英国的菲亚博物馆就在展览各种时代无同时期板道的碗盘，会当看到咱烧菲亚技术的进步，嘛会当看到咱台湾食食文化的改变。这两个合作伙，就是富贵圆满的意思。桌顶每一块碗盘，唔但金细细，色水阁真显目。这是英国菲亚博物馆，等咧以板道为主题，举办菲亚碗盘的展览。唔但邀请英国在地侪创作者参与，也有展出馆内上老1940年代的典藏，通看出台湾收费技术的进步。即摆菲亚的品质较好。古早伊的烧法是用四角窑，伊烧的毋是即摆的雅士窑，嘿，因为烧法无共。因为咱迄个技术愈来愈好，咱是安怎保养较好的，即款产盘来互看。原本的迄款板道来讲，因就是希望讲我即个物件是量产的，出的，若无先讲法无要紧。但是咱即摆追求的是迄款较精致的。苹果早认为板道爱看起来澎湃青颖，所以拢用大底碗盘底大鱼大肉。现代人一直是西化、个人化，碗盘拢变较简单典雅。为花仔碗盘的风格，也通看出台湾人一直是变化。例如说，我们有比较深盘的，它就会装一些是勾芡的，或者是有一些羹汤类的。所以看到这些餐盘，其实它可以联想的东西是很多。为展览当中发现烧费技术的进步，板道碗盘顶悬的花草通更加有路，也看到台湾板道文化为大家斗阵食大菜，行到一人一份套餐式的食食方式。透过以菲亚出名英国在地艺术家的创作，加博物馆的典藏，通互各年龄层的民众想起属于家己年代的板道基地。记者阮就随新北报道。叫大家同齐讲台语，同齐讲母语。文化部是希望透过表演艺术，让民众会当自然来接触台语，提升母语能力。今年头一届和56组表演剧团合作，到年底进前，伫全台湾真侪所在，计共有200场以上全台语的表演的节目。紧张！左红赤剧团甲武上拍好这出戏，改编做现代儿童的台语戏剧，佮加入动物的保育观念。左红赤的团长是讲，这出戏改做台语了后，真侪台语家庭含剧团拍走，望讲囡仔看戏也会当做伙讲台语。足侪观众吼，进前捌看过华语的版本，按着专工来看台语的，互囡仔会当来学台语。
另外，红心宝宝儿童剧团改编的《红心宝宝上午分过》，团长是表示，真侪囡仔看戏学台语，11天来，囡仔也听捌歌戏。这个剧团，阮希望会当推广阮的本土文化，也搁有传统戏剧，互咱台湾的囡仔。真正这11年来，已经有囡仔为看阮的戏，看到即马会当看歌戏啊。文化部长是表示，即马一个国家的语言是发生严重的世代断层，有传承的危机。文化部期待透过表演艺术，把台语找倒转来，也爱创造语言友善的环境。所以坦白讲，我即届台语主流化，我讲一个口号啦，我讲咱细汉啊，讲台语啊，挂狗牌啊，挂狗牌啊，吼。即届啊，讲台语爱拍金牌。即摆文化部推出的表演，加强支持200场以上的节目，到12月进前会伫全台演出，邀请全国的民众到店来看戏，做伙讲台语。记者柯嘉珊、林秀凯台北报道。早起看世界，咱来关心济岁人是袂堪的搬。澳洲悉尼有一间病院透过物理治疗师加强老大人的筋肉，嘛透过营养师出菜单，互老大人食较有营养，安尼真正较袂跋倒。因为慢慢啊，就是徛会较在，行会较稳，会当恢复正常行的能力。根据数据，即马嘛显示讲，经过1年的运动甲营养计划来参加这课程的老大人，因住院的比率降低8成。工作人员指导头毛白相下老人要如何正确使用健身器材，伊是这间病院退休护理师，前13仔伫厝内底无细致跋一倒，可以感受危机意识，决定到这参加专业课程，重新搁学行路技巧。I clearly wasn't watching where I was walking, and unfortunately I came down with a great thump, and I noticed immediately that I didn't have any confidence, that I was frail, I wasn't walking properly. This extraordinary gymnasium has just led me back to walking again. 这是伫澳洲新南尔威斯省悉尼附近一间病院，专门为老人打造的健身课程，有专属营养师、物理治疗师甲老年医学专家组成的团队，目标是透过运动帮助老人锻炼身体肌耐力。不只是跋倒人用来遮训练健康的老人，也应避免发生危险。If we take the approach of trying to prevent hospitalisations through improvements in health, function, and so that people can continue to live at home. 根据这个研究计划资料显示，透过1年的运动甲营养计划了后，参加课程的老人住院率减少84%。But it also provides a system benefit because we can try and do our best to prevent these older people from having to come to hospital. 即马当局希望伫新南威尔斯省各地病院拢有同款的设施，帮助老人有计划运动，降低跋倒失灵的风险。公司新闻陈伟仁报道。那南来关心今仔日各地头的温度，伫北部的温度上加27度，上悬有37度；中部的温度上加是26度。上悬同款37度，南部的温度上加25度，上悬有35度。东部的温度上加26度，上悬31度。外岛26度至34度。感谢乡亲收看，将亲平安顺心，明仔载早起9点，咱再会。